选的歌曲，歌名叫做《Sailing》，那么歌词就在黑板上，同学把它抄下来。我都不要去管，所以极力反应和其他同学发生了口角，而且还动手打人呢。英文老师知情后，你们看，我们班现在多尽力去练习。林清丹，快点啦，比赛就要开始了。好啦好啦，不用紧张啦。